处女座或者是处女能量强的朋友们，可能也会有这样的一些困扰，比如说，在关系当中处理起来很麻烦，或者是要么你很挑剔对方，要么对方一副很嫌弃你的样子。处女座的特质呢，会让你容易去对周遭的事物进行分析，然后希望不管是人事物都能够更好这种模式其实是没有问题的。我相信每一个星座能量本身都是没有问题的。跟周围的人去互动的时候，你提出来的这些点，或者说，比如说我们在工作的时候，我们需要改进哪些1、2、3、4、5。那么如果它是很重要的非常的这个就是从大局来讲非常重要的点，那么我可以这么讲，你周围的小伙伴或者说是一个团队的人，他会非常的就是觉得缺你不可。但如果你提出的大多数都是那些太细枝末节的，太可有可无，它不影响大体的这个事情的进度或者是呈现的一个感觉的，那么其实呢这样的情况多了之后，人就会怎么样？烦躁。就会觉得这个事儿不是很有意义啊，这个东西是如果说我们把所有东西都做到完美，那当然是更好，可是你提的这些东西真的会让我们精疲力竭。那这样的一种模式，不管你是在工作当中，还是在这个朋友在一起相处的过程当中，或者是在情感当中，其实都是容易消耗耐心的，就造成了关系当中的这种阻碍。所以呢，这个是处女座需要注意的。当然说到这里，可能很多处女座会说，那其实细节才体现了真正的完美吗？确实是和你们的能量点稍微的有一点点就是矛盾，因为完美本身就不真正的存在。就像我上一期讲的，处女座其实它整体的能量就是让我们这个世界的善更多的去发挥出来，然后把恶的这一面呢，或者是不好的阴影的这一面，把它控制到最小。所谓的真正的完美不能够独立存在的，这个世界到现在为止一直都是一个2元对立的状态。完美是我们的追求，唯一的那种完美是不存在的。本身这种完美也是站在你们个人的角度认知的完美。我们在一个环境当中工作、生活、谈情感，其实更多的就是一个求同存异。所以有些时候，作为处女座来讲呢，就是我们的一种个人化的一个角度认知的这个完美，它不一定就是真的完美。所以说，不要过度的停留在从个人的角度出发。揪那些细枝末节的东西，我们可以去挑剔，我们也可以去分析，我们甚至可以去提出我们需要改进的，或者是他人需要改进的地方，但是要挑重点的说。然后我们再来说一下处女座在大众生活当中的另外一个表现，就是特别能说。其实很多人就说双子座是非常能说的，因为双子和处女都是由水星守护的。但是我想在这里说，12个星座语言表达能力最强的，包括文字能力最强的就是处女座，并不一定是双子座。就是处女座的这种水星能量其实是高于双子座的，因为它不仅仅是受水星守护，它同时也要生着水星。所以一个人如果他的星盘当中太阳上升，或者是特别是水星也落在处女的人，真的就是他的语言能力是超级强大的。我们其实去翻看很多这个文学家、哲学家的星盘当中，你会发现他们的处女能量是非常强的，或者是6宫的能量是非常强的。这一点呢，就是透过一些实践我们都是可以感受到的。包括你去看一下身边很多双子座，不管是上升双子还是太阳双子，其实有很多双子座是不太擅长语言的，但是他们是有分析能力的。那么水星这个行星本身就是对于双子和处女来说，它共同用水星这个守护星，水星就是负责我们的心智活动的，包括我们的分析推理搜集信息以及交流语言。双子座呢，只是喜欢说只是喜欢聊，它其实不是说不一定是它所有的表达都是有目的性的、有观点性的。但是处女座特别喜欢讲自己的观点，你会发现周围很多处女座能量强的人，他在阐述一段事情之后说完了这些事情，或者是你听他吐槽完了之后，他会再重申一下自己的观点，就是我认为我觉得这个事情怎么样，而且呢是以一种就是我说的就好像就是客观真理一样的这样的一种角度去讲的。这个真的是处女座的一大特色，就生活当中你去听他去吐槽某个人或某件事情，你就整个被他带入进去，甚至如果你不深入的自己去理性分析的话，你都会觉得他说的都是对的。当然了，如果他说的非常的偏激的话，听他说完了之后，我们会反思一下，就觉得好像哪儿不太对。其实古今中外的这个非常优秀的处女座还是非常多的，而且我觉得土象星座大部分在这个世界上，我不能说活得多高精尖，但是总体来讲，它的生存能力都是很强的。比如说处女座的特色吧，就是处女座比较容易出学霸
学习好的比较多，他也许不是第一第二，但一定是在学习能力上或工作能力上都非常优秀的。喜欢自我剖析。其实有的时候我们看到处女座在这个日常生活中喜欢吐槽别人嘛，喜欢分析别人嘛，但是其实他对自己的这种自我的这种剖析更加的激烈。其实处女座呢是特别容易陷入到自卑当中的，因为他们的目标呢就是完美，但是只要他们有一丁点儿，他突然觉得自己有点瑕疵，他就会觉得很难受，很容易陷入到我其实没有那么好，我没有达到我理想当中的样子。所以他们真的没办法听到别人对他们的一丁点的建议和指责，这个确实是。其实我觉得这个大家不要杠啊，除非你是一个经历过很多，然后内心修炼的比较好的处女座，可能你可以一定性的接受别人对你的建议、批评、指责。但只要是你还没有真正的认识到自己的这种内在的矛盾的，那么大多数的可以说95%的处女座真的没办法接受一丁点的批评。所谓的接受就是，我觉得你说的很有道理，我要去改，就是第一时间是这样的心态。其实更多的处女座，当他听到别人对他的任何的即使是善意的建议，其实内心的第一反应也会是心里很难受的。他可能是自卑，也有可能是排斥，也有可能是否定对方。那么这个呢，其实大家就去善加利用到自己的优势和能力。我觉得处女座啊，就是在大众生活当中，真的就是少管人事儿，就是少去管那些就是与人相处的关系层面的这些事情，然后多去专注于学习、提升自我，就是技能方面以及真正的自己的专业方面，多读书啊，然后多去学技能啊，多去提升自我的个人能力。你们是完全可以靠实力去生存的，你完全可以不靠搞关系去生存的这样的一个星座。然后另外呢，就是你们可以去阐述自己的观点，也都没有问题，但是挑重点，善加的利用自己的这种，比如说吐槽、批评他人、批评事件的这种能力，比如说可以往这个作家呀，然后什么分析员呐等等啊这方面。其实历史上有很多这样的名人，都是我非常喜欢的，歌德呀、黑格尔啊，悬疑小说的开创者阿加莎·克里斯蒂娜，然后还有这个列夫·托尔斯泰，包括现在其实有很多互联网的这种从业者、新媒体的从业者，一些网红，就是属于那种知识科普类的，或者是说这种带有一定水准的这种网红，其实他们都是处女座。所以说只要你处女座，你吐槽也好，或者说是你去研究也好，去分析也好，只要你把你的力量用到对的地方，那么它就成为你的闪光点。